每天追垃圾车，觉得有点累了吗？刷上悠游卡，把垃圾丢进去，这样一切就 OK 了。我们结合其实就是在云端的物联网的系统，对，我们结合就是用悠游卡，就是票证支付的部分，那跟云端系统做结合，对，那。未来其实民众也可以在 App 上面看到说，就是居家附近有哪些这样的一个服务站，24小时的服务站。啊，那种。哎。卡坑就是。坑家。哎。啊，来坑这边，那是坑这边。都可以，没有分正反面。好。然后你要先按开始。啊。然后等一下，你条码要朝上。啊。哎，对。可以啊。对对对对。除了家用垃圾回收资源，也可以由智慧机来回收。回收类，比如说瓶罐类的部分，像这一台瓶罐的收集，我们就会把保特瓶、铁罐、铝罐，就拿到这个来投，它会自动投进去，它会自动去辨别说，它是保特瓶还是铁罐、铝罐类。对，那保特瓶10个，我们就会把回馈金1块钱加值回，自动加值回悠游卡。瓶子投入机器里，扫描条码来辨识数量以及塑胶、铁铝罐的类别，投入同时就会压缩来节省空间。结合 IoT 物联网以及云端支付系统，让丢垃圾也可以更科技。机器里还设有电子称重系统，以重量收费的方式也更公平和方便，及时回馈回收金，也让民众更有感。眼前这个像小房间一样的机器，就是 iTrash 的前身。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就是做垃圾冷藏库，那我们称为 W House 的部分，就是 Waste House。刚刚讲嘛，如果没有它，垃圾会发酵，所以我们一样用低温10度以下的技术，在暂存垃圾，它就不会发酵，就不会臭。内装有冷藏设备以及简易的分类窗口，是社区民众不用追垃圾车的福利。原先以垃圾处理相关设备为主业的刘涵宇，想到如果可以将这种研发给社区利用的垃圾机也分享给一般民众使用，应该会对环保更有帮助。因为有很多的民众他没有办法配合垃圾车的时间，所以他就会把很多的垃圾存放在家里面，一天、两天、三天，甚至到了一个礼拜，尤其到夏天，可能不只有臭味，还有蛆都长出来。从 Waste House 引进来的智慧垃圾机一样可以丢厨余，机器内感应器感应垃圾到8分满的时候，就会自动通知清运公司来处理。厂商也可以透过 APP 随时监控户外机器的状况。那我们现在是在台北市营运嘛，大家都在看这样子的一个模式是不是适合在自己的国家推广，所以其实如果说在事实上，我们现在台北市开始推广，其实很多个国家都在，包括像东南亚或日本这些国家都在看我们怎么去做这样的一个服务系统。智慧垃圾机让平时不方便丢垃圾的民众有了另一个选择，也让丢垃圾这件事更环保也更新潮了。